真大老爷们儿，你给人踩上花了？这哪是花呀？这啥玩意儿啊？菜这是。刚才这么大伙儿在这河边，顺着河边踩，你瞅了，冒面了，顶上还是，全是，顺着河边全是。这绿荠菜稀嫩稀嫩的，你别看它开花了，老嫩着了。你看看这杆儿，看一节，稀嫩，回家焯着拌炝拌呐，还是包包子、包馅儿吃。你看这么大伙儿跟我踩这么一大盆，看，哎呀，这玩意儿你是蘸酱吃，咋吃都行，包饺子、包包子，老好吃了。我妈说让我上山给采点这个绿荠菜，老好吃了，这玩意儿。哎呀，真嫩呐！我一瞅你嘎这一瞅就嫩呐。你看看，看一薅，看，我看那芽那印儿，你看，稀嫩，看。哎呀，稀嫩的，稀嫩的，老好了，这个老鲜亮了，这玩意儿包饺子。朋友们，这就是老弟大山的大菜园子，多好，看看。哎呀，这真好，干冒麦了，必须的。回家挑挑的，搁水焯完之后，往里放点肉，包包子、包饺子，那可老鲜亮了。看看，好了，多好，多带劲。朋友们，看看，有喜欢老弟这种大山生活的，给老弟点红心，加关注。